这个讲师是 Unify， 我们是延续的 Unifor 那边过来的。那如果各位还记得 Unifor 的话，有一个叫做套例，叫做 Cupboard Interest Rate Arbitrage。套利的反过来，如果它没有套利的话，我们称为叫 IRP。 所以我们在前面那个章节里面，前面那个讲次里面已经跟各位介绍过了这个东西。我们介绍这个东西，这条线在我们之前的 Unifor 那作业应该大家做过，所以这个我们已经讲过了。那我们今天要跟各位介绍的呢，顺便剩下几条线。我们第一个讲是今天 Unify 这个讲是我们要介绍的是这条线， OK， 我们要介绍的是这条线。OK， 我们称为 PPP。 好，你先记得它的长相。那当然了，在这边还是我们最汇率，好不好？你可以把假设是二分之 bid 加 ask， 或者用成交价，或者是所谓的 ask 也 OK。 所以这边有个汇率。那当然呢，在我们这边过程里面，牵涉到通货膨胀率，当然我们讲的是期望的预期通货， OK， 是预期的通货。好，所以我们在这个前提下来跟各位介绍 PPT。 好，什么叫 PPP？ 好， Purchase 购买的意思，Power Penalty。 好，什么叫购买力？好，我们牵涉到汇率，对不对？汇率呢是两个的货币呢，对不对？有两个的货币，所以有国外的货币，当然有国内的货币。所以我们这样的货币，那货币的购买力在讲什么呢？如果各位有印象的话，我们曾经讲过名目利率，以前大家学过。当然还有一个叫什么实质利率。那这两个差在哪里 ？OK， 一个名目，一个实质。那一般我们讲在银行的存款、放款，或者是你去定存借钱，我们刚才讲利率都是这个名目利率， OK， 没有特别讲话，我们讲的是这个。那什么时候呢才有实质利率呢？那一般我们以前都学过实质利率是什么，我们最常看到就是名目利率减掉通膨率，一般我们都背这个公式，好吧？那这个 I 呢，小 I 呢就是所谓的 nominal， 大 I 呢我是说我们的 inflation rate， OK， 我们都背这个东西。那到底它讲什么东西，我们在第三个讲次 Unify 再跟各位详细介绍这个事情。所以我们在这边呢有名目利率的概念。什么叫货币购买力？我要讲的是货币购买力。当然呢，货币购买力的意思是说你的货币可以买多少商品，所以我们是以商品当作 numerator，OK， 这我一直在查，就是所谓的计价基础，以商品当作计价基础。
计价期，什么叫计价期？我们来看一下，等一下会跟各位讲。我们讲的是购买力，当然一定是讲货币的购买力 ，currency 的购买力。有时候 money 叫货币了哈，那有时候我们这样会这个用这个字眼，货币的购买力，指的就是你的台币可以买多少东西，买多少商品，美金可以买多少商品。OK， 所以呢，这跟什么有关？通膨。OK， 好，所以你先讲什么叫购买力。好，那我们依序来介绍这个理论基础。第一个要先到讲的是，我们称为单一价率。单一价率就是单一的价格 ，one price， 一个价格。他在讲什么呢 ？The law of one price。他在讲一件事情，相同的，记得我们讲的是相同的 product goods， 相同的产品。如果在两个国家之间有贩售的话，是相同一个产品，在美国也有卖，在台湾也有卖，讲的是单一商品，所以它就会有一个价格，所以呢，它可能呢叫做在国内的价格。在国内的价格，还有国外的价格，相同一个东西。OK， 比如说有一个商品在台湾卖多少钱，在台湾卖比如说70元一个商品 NTD， 同样这个商品在国外卖多少钱，在国外，对不起，在国外买多少？好，它叫 USD， 在两块美金。OK， 所以呢，就是相同的商品嘛。那么呢，在国外来卖，在国内来卖，同一个东西。所以呢，如果我们把它换算成相同的货币的话，啊，你来看一下，相同的货币的话，所以。这个东西在台湾卖70块，换成相同的货币的话，是不是等于什么？国外的价格乘上一个东西叫一，一叫什么？汇率，好吧？是等于两块乘上一个汇率，那么我们叫做直接报价嘛。好吧，好，那这个单位什么？一美金值多少？多少台币？好吧，一美金值多少台币？所以很单纯，这个一，我们的汇率就定义成什么？汇率的定义就是两国之间的什么东西价格。F， 好吗？国内的价格的物价，这个价格台币计价70块除以2块，引来的汇率就是35块。OK， 所以这汇率的定义，在单一价率是这样子的汇率。OK。讲的是一个商品。OK， 好。那么呢，我们来讲的是另外一个 absolute PPP。我们刚刚讲的呢，这个东西呢是
一个单一的商品。可是在我们生活上面，我们不可能用一个单一的商品，因为不同的商品，不同的商品，如果这样换算的话，是不是隐含了很多种各种不同的汇率？但是呢，同样都是美金跟台币的兑换关系。所以在我们这边生活上面，我们常常不是有一个东西叫做 CPI 吗？消费者 ，consumer 物价，在经济学学过。那简单来讲，就是我们常讲的一个篮子怎么样？一个篮子的商品，一篮子一钱。我记得我小时候呢，去医院或者去拜访人家客人的时候，我们通常会用一个竹篮子，然后呢会装很多水果在里面，或者是像今天各位呢不是 KTV 唱歌的话会点水果盘，这样一个水果盘就是各种不同的水果在里面，这叫一篮子。好，一篮子的商品，一篮子的货币。什么叫一篮子的货币？就现在我们讲的什么特别提款权的概念，或者是一个综合的汇率。那这边讲的什么东西呢？生活你必须的必需品，就变成你构成一个消费者物价，你的生活水平，生活需要的商品总和算出来的一个指数。 OK， 那么呢跟前面最大的差异者，就是因为前面只是讲一个单一商品，这里讲的是一个一篮子的商品，而且这商品在国内跟国外是同一个商品，对不起，一篮子的商品，生活上面所需要的。在经济学上面它可能有另外一个字眼叫 tradable， 可以交易的，因为它是相同的东西。 OK， 所以一样的意思，通常你就会类似它就是一个物价的概念。 OK，一个物价，当然你把它用到商品的延伸也 OK。 所以在我们这边呢，一篮子的或者一个商品，其实上一个呢一样意思。 OK， 一个物价。好，那么呢当然在解释上面的话，当然你可以还是用单一价例 OK。 那当然这绝对的 PPP 在讲的就是价格的直接价格的比较。所以我们刚刚讲的同样的概念，一篮子的汇率是物价。好，那我们现在用另外一个符号来表达。好，注意看哦，我们现在虽然写的是 PD， 就是国内的卖的价格，国外卖的价格。好，我们再把它变化一下。注意看，一，这代表什么意思？你看哦，是国内的物价，同一个商品卖的价格跟同一个商品在国外卖的价格。当然这边讲的是 CPI， 一篮子的生活的物价水平在国外跟国内。我们要转成就是一除上 PF， 什么意思？意思是说这叫做国外的货币购买力 F， 这是国内的货币购买力，汇率隐含的就是这个意思。这个 PP 就是 Purchase Power， 就是指的什么货币的购买力。来了，我们刚刚讲的计价基础，以商品为计价基础，所以什么意思？一块美元可以买多少商品，就是这个含义。
中间这个含义。分子是一块美元可以买多少商品？所以刚刚讲的，同样商品，它在美国卖两块，所以一块美元可以买二分之一的商品。二分之一的商品，分母是国内的货币购买力，所以它是70块，所以呢，一块台币可以买。可以买1/70的商品，所以它的计价基础就是商品，不是货币。我们一般讲说这个商品卖多少元，一个商品卖多少元，计价是元。我们以商品当作一个技术，我们的单位买卖东西是商品，可是我们是用货币来付。相反过来，我们现在呢计价基础改成商品，换句话说，你一块台币可以买几个商品？以我刚刚讲的例子，最简单就是什么？麦当劳。一个麦当劳的大麦克在台湾卖70块，同样的规格的大麦克，它里面的牛肉，它里面的比如青菜，都一模一样，在美国卖2块。所以在美国呢，一块美元可以买几个麦当劳？可以买几个麦当劳？好，在美国呢，一块美金只能买1/2个麦当劳，所以我们的计价基础是什么？商品，麦当劳。国内呢，变成多少？70块，1/70。我一块台币可以买1/70的麦当劳，所以是变货币的意思，所以。兑换关系就是35块，汇率就是35块，这叫购买力。所以呢，我们刚刚讲的购买力，实际上就是物价的导数。物价相同的商品，我们都计价单位。我们现在呢，计价单位是各国的货币。那商品，我们现在改过来，各国货币可以买多少商品？有点像间接报价的概念。所以记得，好，这是我们汇率的定义。所以汇率定义跟 PPI 是有关的。好，我们来讲的是相对的 PPB。如果我们记得的话，我还是要画一个什么东西线图来帮助我们各位了解。相对意思说它就是讲变化的意思。好，一样的意思。我们现在呢，时间的变化一样的，我们记得，好，我们将会把通膨的东西放进来。好，现在呢 ，t 等于一年后，未来一年后，未来，所以呢，我们在这画一个。我可能要大一点吧，好吧，我把它大一点，因为我用到的是公式，可能要稍微有空间来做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一样的，我的当下，我要用数学。我们现在就出现这样子，在国内，我的物价 P， 我用大 P 好了。我现在在国内，哦，对不起，我前面的符号有大小，实际上都一样意思。好，我现在多一个符号了，下标。这是国内的物价，在零这个时间点，一样的。底下呢有一个国外的物价。我们用 F， 好，不要忘了。所以呢，后面是不是还有物价？好了，好，一代表时间点，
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定义来了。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定义，叫做汇率，当下的汇率，是不是叫一？当然要取一个零。啊，当然就是我们所谓的 S 0了，好不好？一样意思，当下。再进来。好，我刚刚讲汇率，就是刚刚讲均衡的那个点，当然呢也可以叫做 S 点 spot rate。等于什么？这是分子，我们要加时间点。我们当下呢是国内的物价，除上零，除上国外的物价。所以记得我们是 F 分子的零，好，这是我们的汇率。所以现在汇率是这样子。好，一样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右边，一年后的汇率呢，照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定义，是当下的，是不是等于一年后分子一 ，OK， 没有错吧？一年后，那我们现在呢？怎么办？汇率没有问题，我们先出来的。现在重点是，跟通膨一点关系都没有啊！啊，重点来了，我们是从这边来变化的。什么叫通膨？我们刚才讲。一年后物价等于多少？一年后的物价等于多少？是不是等于？糟糕！一年后的物价等于多少？一年物价是不是等于今前一年的物价，或者我们常常讲的前一期的物价，乘上什么？通膨啊。如果这一段时间的预期通膨知道的话，是不是国内的意思？有没有问题？未来的物价，比如说年底的物价，是不是年初的物价乘上一个物价上涨率？简单来讲，物价上涨率就是通膨嘛。OK， 只不过我们在这边讲的物价上涨率指的是什么东西？就是一篮子的物价 ，OK。我们刚刚讲的是一个单独的一个商品，同样的道理，国外呢，一年后的物价是不是现在的物价？刚刚讲的预期通膨是知道的话，你是不是可以预估之后的物价？所以记得这是我们预期的。如果我们预期通膨知道的话，所以这个我们就知道了。所以理论上它应该是个期望值。
对不对？我们预期嘛，所以上面也是预期的价格。当然分母也是啊，一起的通，对不对？没有，所以呢，底下呢也是一样的意思，它乘上我们的在这一年内的通膨。OK， 好，好，大家不要忘了，左边的这一项是什么？好，大家看一下。稍微把它整理一下，是变成这样子，我把它拆解。那不要忘了，左边这一项是什么 ？S， 对不对？当期或者是前一期，后面呢？我们就出现通膨了，两国之间的通膨出现了。当然呢，我们预期物价上涨了，国内的啊，是上面是国内的物价，下面是国外的物价。OK， 好，剩下来就是一个。稍微做一个整理的动作而已了，好吧？好，我们再做一下整理。好，这中间到哪里啊？这边子。好，那么呢，我们左右两边都除上 S 0 OK。左右两边都除上，好，这是第一期。所以呢，是不是剩下符号就很简单的？OK， 好，我们再做整理一下。左右各减一，我们常常用这样的一个功能，左右减一是不是等于没有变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把它整理一下。左右减一的话，分子就变成啊，这预期的汇率变动率。再做最后一个整理动作，好，左边不变。那你记得吗？有时候我们会用小写的 yes， 小写的 yes， 或有时候用那种符号 delta s 的百分比，就是汇率的变动率，只不过这是预期的汇率变动率。那这个技巧或者是这样的演变呢？是常用的，好吧？我们再把详细过程再写一遍。
所以右边就很单纯了，就是我们一般所看到的公式。所以我们用到前面所讲的东西，国内的通膨当然预期啦，减掉国外，好，这是公式。所以大家看这个公式，这个公式你看呢，分母是 1 加 IF， 分子是国内的通膨减掉国外通膨，左边是汇率变动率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原来的公式，有没有看1加 IF 当分母，分子是 ID 减 F， 左边只是我把这边的大 S 下标改成 S 下标，这边的 1S 大 T 大 T 改成 1， 就是未来的汇率的变动率，讲的未来汇率的变动率哦。好，预期的刚刚讲的，因为这个未来物价知道了，所以这东西怎样，理论上是未知的，理论上是未知的，好吧，理论上是未知的，但是我们可以估计OK， 黄色都是未知的，好，所以我们才会的预期的通膨出现。所以呢，记得重点是在这个概念上，我们怎么从我们的物价导出来？怎么从我们的物价导出来 ？OK， 现在物价，当然了，如果从 T， 我们现在在时间点在这里的话。如果我们在这里的话，那么我们看未来，所以都是黄色。如果我们现在在 t 等于1这里，我刚刚讲，如果我们在 t 等于0的时候，是左边都已知，右边都是未知的，右边是未知的，所以它是不知道，就要用预期。如果我们今天走到这边来了，回头一看，都已经实现了，所以那是真实的物价上涨，或者是真实的通膨。可是呢 ，t 等于1是已经到 t 等于1了，回头一看都实现了。t 等于0的时候，我们看未来的时候，未来都还没发生。OK， 所以我们用的是期望的概念或者是预期的概念。所以呢，这个东西在这里，如果它已经实现的话，是不是前一期的价格，对不对？乘上什么物价上涨率嘛，好吧，这个问号就是物价上涨率，对不对？同样的道理，在国外也是一样啊。国外的物价乘上一加他们的物价上涨率 ，OK， 好，所以我们会变成这样的公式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因为呢，变多少？因为它有个1加 F 在上面， 1 加 F 在上面，这个东西我们常会碰到，汇取方程式就会碰到，会碰到这样的概念。意思是说，如果 F 很小很小的话，那么这两个一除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还有多少项？因为 F 很小，所以我们就是约略的意思。约略等于 ID 减 F。当然前提是 IF 很小的时候，就是变成两国利率的差距，对不对？可是事实上这个 IF 如果很大的话，很大的话它就会变小，
实际上没那么大。那这个概念我们以后就会碰到。好，当然呢，它里面还会再减一项。我意思是说，理论上它应该变成这样子，等于 ID 减 IF， 它正确的公式推导应该等于 IDF 再减一项，好吧？这项会随着 IF 而变，如果 IF 很大的话，这项就很大；如果 IF 很小的话，这项就很小。然后就约略相当于 ID 减 IF， OK， 等于预期的通膨，这叫 PPP。 好，那我反过来问一件事情，我们会给你说，当然会问一个说，我给你现在的汇率，我给你预期的通膨，懂吗？我现在给你 S0， 我现在给你现在的汇率，好不好？当下的汇率，我给你预期的通膨，我给你预期的通膨，国内的，国外的。好，那我会问一件事情，请问一下，那下一期的汇率是多少？就这样子，下一期的汇率是多少？我们说如果 PPP 成立吧，好吧，再按着 PP 成立的时候，我们通常就会讲未来，这就是为什么预测的，好吧？好吧 ，forecasting。那我们很难去讲为什么，因为这预期的通膨是很难找到，除非你事前，预期通膨一定是事前知道的，事后的话就很难，很难，因为事后叫实现。所以呢，这是理论层次，记得这是理论层次，这个通膨都预期的。那我们如何证明？好不好？如何证明 PPP？PPP 是讲的是理论层次啊，预期通膨，我们实务上很难去证明。在书上如何去证明？好吧，我们当然没办法，因为不是说没有啊，只是说我们不容易去取得。我们有已实现的通膨，我们有已经实现的通膨，好，意思说实物上面我们真的拿到资料，这资料是真的发生的，就是说真的物价上涨那个概念。好，所以呢，在实物上应用的时候，它当然会有一些可能一些限制的，可是它可以来帮助我们做理论上的预测，所以这叫 PPP， 购买力评价理论。当一个国家相对另外一个国家，它的通膨，看到没？意思是说，当一个国家的通膨，台湾的通膨如果高过于美国的话，好吧，比如说我们在历史上面是这样子，
台湾的通膨，比如说，3% 吗 ？OK， 好，我们现在台湾通膨是 3%， 那么呢，如果是美国的通膨，是 2.5%， 那你会预期怎样？我们会去预测，我们会预期怎样？美元会appreciation， 美元会升值，这样懂吗？预期美元升值，就是这种我们为什么从供给跟需求的角度来说的时候，美元会升值，因为这边怎样，在 PPP 成立的时候，这小一直怎样，会 up 变大，小一直变大，所以汇率变动率预期，所以美元会升值，是这个原因。反过来就是贬值，好，所以它的原理是在 PPP。当然，我们在做这个假设的时候，有一个很强的假设了。刚刚讲的，它是一个 tradable 的 goods 或者 product， 或者是说它这个东西叫 a basket of a product， 就是 products 一篮子的商品是你的生活必需品，因为它用 CPI 指数这个概念 ，CPI 就是一篮子的概念，就是说你生活的必需品。可是两个国家他们的生活必需品会一样吗？美国跟台湾会一样吗？你说美国跟加拿大一样，那还可以接受。可是呢，台湾跟美国不一样，所以呢，某层面来讲嘛，这个理论太强了，这个理论很强。OK， 那不管怎样，在我们实物上呢，不是应该理论上，这个帮助我们在做一个预测，对未来汇率的走势，然后看看两国之间货币的购买力。但是不要忘了一件事情哦，我们在市场看到的汇率是供给跟需求来决定。那如果这个一篮子的商品可以交易的话，应该市场上看到是这样子。可是事实上，我们在外汇场上面不只交易的是一篮子的商品，有好多个商品。那我不讲它是什么商品，而是市场上面的外汇。外汇场上面就是一个 aggregate 的概念，总的概念，所以就会产生怎样？实物上汇率真正汇率的变动，跟我们刚刚所假设相同商品所导出来的这个汇率可能会不大一样。我根据一篮子的货商品导出来的PPP 的汇率的变动，跟我们市场上面真实汇率的变动可能会不一样。所以最大的例子就是大家应该听过这东西 Big Mac 大麦克，或者是大麦克指数这样的一个概念。那这通常会用来当作一个 PPP 的实证的一个概念。当然 PPP 实证可以用汇率来做，可是相对而言，那汇率来做的时候是用已实现的汇率，而不是预期的。看到没有？我们实现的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公式，写在这边，你晚上可以运程看。